下载 iTalk BBTV App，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。随着这几年的发展，中国的互联网巨头中挤进了一个新的板块，那就是外卖。美国的外卖行业虽然并不如中国发展的如火如荼，但随着由三位华裔创办的 DoorDash 在纳斯克达敲钟上市，或许也会开启北美外卖平台的高速路。虽然很多华人家庭甚至留学党习惯选择自己在家买菜烧饭，但是突如其来的新冠或许改变了原有的生活模式，外卖平台开始走进千家万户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推荐几款在美国常用的优质外卖 APP， 大家可以根据自身需求酌情选择，来满足严冬之下自己的味蕾吧。在我们盘点之前，我们先来普及一下外卖 APP 的收费模式。与堂食大为不同的是，外卖的费用构成除了餐费加税费外，还包含了送餐费、平台服务费以及给司机的小费，所以在外卖平台上点餐，大家或多或少都会觉得有一些小贵。但是针对送餐费和平台服务费这两项额外支出，大多数 APP 可能会推出会员免送餐费的条款，比如 DoorDash 的 Dash Pass、 Postmates 的 Unlimited 等。如果你经常使用某一款订餐软件，购买会员一般都会取得超值回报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今日的盘点吧。首先，第一款外卖软件就是目前的北美送餐之王 DoorDash。 DoorDash 被戏称为美国饿了么，成立于2013年，发展迅速，目前在美国超过4000所城市提供送餐服务，可以说是占据了美国外卖市场的半壁江山。除了配送之外的 DoorDash 也支持 APP 点餐线下取餐，可以同时省下送餐费和服务费。送餐费在 1.99 美金至 4.99 美金之间，部分餐厅订单满额即可享受免运费，服务费则是 11% 左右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订单不满10刀，是需要额外收取2刀的 small order fee。 为了鼓励用户尝试新的餐厅， DoorDash 提供第一餐无门槛免运费福利。 DoorDash 在2018年时推出了 Dash Pass 的服务，每个月只要支付 9.99 美金可享受免送餐费的服务。不过有一小部分未与 DoorDash 签订合作协议的餐厅是不在 Dash Pass 服务范围之内的。现在新用户前2单有半价优惠，并且还不收取配送费哦，还没有用的朋友们可以趁机赶紧用起来。第二个是 Uber Eats。 Uber 的鼎鼎大名想必大家都有所耳闻，而 Uber Eats 是 Uber 在打车软件基础上于2014年推出的外卖送餐 APP。 它的送餐费在 0.99 美金至 7.99 美金之间，服务费在 15% 左右，订单不满10刀时需要额外收取 1.99 美金的 small order fee。 Uber Eats 经常会与火爆的餐饮品牌做限时优惠活动或者免费送餐活动，比如星巴克饮品 7.5 折、麦当劳限量款新品抢前场、 Popeyes 点餐免费送炸鸡套餐等吃货福利。除此之外， Uber Eats 的会员 Eats Pass 也相当给力，每个月 9.99 美金，订单超过 15% 时可以享受免配送费加额外 5% 的折扣。如果每月能固定的点上那么几次，那这$10的会员费分分钟收回成本。第三个是 Postmates。 Postmates 成立于2011年，至今已经在美国3000所城市提供配送服务。它是一家主打本地当日送达服务的快递服务商，所以它不仅仅是个外卖 APP， 还提供各种配送服务，例如超市、药店等等。 Postmates 已经在旧金山、西雅图、纽约及华盛顿提供了当日送达服务。 Postmates 点餐同样收取送餐费、服务费，与 Postmates 合作的商家送餐费在 0.99 美金至 3.99 美金之间，未合作的商家送餐费在 5.99 到 9.99 美金之间，服务费在 15% 左右，不满12刀时也会额外收取 1.99 刀的 small order fee。 不过它能保证在1小时内送达，这还是非常有竞争力的。 Postmates 也有推出会员服务 Postmates Unlimited，每月支付 9.99 美金或者包年99刀，即可享受单笔订单满12刀即可免费配送。第四个是 GrubHub。 GrubHub 成立于2004年，算是美国乃至世界外卖 APP 的鼻祖了，曾是美国最大的在线餐饮订购和外送服务平台，目前在市场上还是有一席之地。 GrubHub 最大的优点就是覆盖了美国众多城市，与超过30000家餐馆有合作。它的送餐费在 0.99 美金至 7.99 美金之间，服务费是 12% 左右，订单不满10刀时也会额外收取2刀的 small order fee。 GrubHub 的收费方式和上面刚刚提到的几家 APP 略微有所不同，有些餐厅需要满足最低消费才可以进行送餐。 GrubHub 最新推出的会员服务 GrubHub Plus， 每月10刀即可享受无限订单免配送费，还有 10% 的 cashback， 全美共有10万家餐厅参与 cashback 的活动。
除了这些活跃在美国主流市场的外卖平台之外，还有一些外卖平台专门针对华人群体，签约了当地知名的中餐厅，给当地的华人家庭及留学生群体带来了极大的便利。现如今活跃的平台有车 bus、 饭团外卖、熊猫外卖以及饭宝。首先唯一一家拥有零元配送、零元送餐费的是饭宝。让小编惊叹的是，他家的 APP 界面看起来非常高级有质感，美食图片风格很统一，而且点餐十分方便，能够在15秒内急速下单，新用户首单还有 15% 的优惠。他们家在湾区覆盖的中餐厅最广，基本上你想要吃的都能点到。不过让小编稍稍遗憾的是，虽然这个 APP 已经覆盖了全美40多个城市，但是很多城市仍然没有覆盖很多餐厅，有些地区定位后甚至只能搜到两家餐馆。那么这时候就不得不提一下熊猫外卖了。对于有着中国胃的小伙伴们来说，熊猫外卖一定是点中餐的首选之一。熊猫外卖平时的活动很丰富，比如会有秒杀活动，最近又有很多打折和满减活动，是不是分分钟有一种回到国内点外卖的即视感呢？他家的订单满15刀到20刀起送，配送费是0.99美金起，现在新用户注册可以立即领取38刀的红包，赶紧注册起来吧。当然对新老用户同样友好的还有饭团外卖。饭团外卖覆盖的餐馆和甜品奶茶店很多，而且他家的打折力度可以说是最大的，全场低至5折，还有天天满减免运费活动，简直就是不要钱的节奏，对于疫情期间需要天天点外卖的朋友真的是太友好了。虽然以上提到的 APP 都能够点到你想要吃的东西，但是如果你既想吃麻辣香锅又想喝奶茶，但又不想多出一次配送费和小费的话，车 bus 一定不要错过，这是唯一可以多家餐厅订单并且只收一份配送费的 APP。这对于吃货型人来说真的是天大的福利，并且你只要每个月花9.99刀买一个会员，就可以享受免费配送，真的是能省一大笔钱呢。当然最省钱的万能公式就是可以把这几个 APP 都下载了，哪家活动力度大就用哪家。好了，以上这几个送餐 APP 基本已经全部覆盖了北美地区靠谱的外卖平台，不管你是快餐达人还是热爱西餐，亦或是标准的中国胃，一定都能在这些外卖平台中找到属于你的味道。疫情期间这些外卖平台都主张无接触配送，更是最大程度地保证了食客们的安全。就让我们拿起手机点起来吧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，欢迎订阅关注我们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最新的更新了。爱生活，让你爱上北美的生活，我们下期再见。